暴瘦至82斤标全开卖。10年蜕变，谭松韵平和撕掉国民妹妹标签。从最好的我们到我的山与海，谭松韵用10年完成蜕变。82斤素颜演活山区弃婴逆袭，全开麦真唱惊艳舞台，以极致职业素养撕掉娃娃脸标签，成为首位提名白玉兰的90后收视女王。家人们，谁懂啊？2026年4月25日的那个夜晚，当谭松韵身着一袭蓝色长裙缓缓走上王立新南京演唱会的舞台，与这位重要的朋友合唱起《最好的我们》，全场尖叫与泪水齐飞。这是耿耿和陆星河在剧集开播整整10年后，给所有意难平观众的一次终极售后。可你知道吗？就在这场引发全网热议的演唱会背后，谭松韵秘密准备了数月。她不仅是为了合唱那一首歌，还精心准备了自己的独唱环节。为了不在朋友的演唱会上丢脸，她坚持上了很久的声乐课来提升唱功。然而，相较于演唱会上全开麦真唱的这份认真，她为角色付出的狠劲更值得关注。就在2026年3月，她主演的央视年代剧《我的山与海》首播。为了贴近角色，她暴瘦至82斤，素颜出演从山区弃婴到上市公司创始人的30年逆袭路。从演唱会舞台上的歌手蜕变，到镜头前的演员拼命，谭松韵用极致的职业素养，向所有人证明，那个曾经被贴上娃娃脸、国民妹妹标签的耿耿，早已在10年间完成了从青春偶像到收视女王的华丽转身。这背后到底是一场怎样的演员蜕变之旅？专业态度双线作战，极致职业素养的立体呈现。舞台的灯光聚焦，谭松韵在演唱会上选择了全开麦真唱。当最好的我们那熟悉到骨子里的旋律响起，她的声音与王立新温暖而坚定的嗓音交织在一起。虽然她后来坦言自己紧张的心跳加速，但正是这份不够完美的真诚，让表演的感染力达到了顶峰。社交媒体上，话题王立新谭松韵合唱《最好的我们》的阅读量在当晚迅速突破1亿次。弹幕里满是我的青春回来了， DNA 动了。但这场演唱会的意义远不只是情怀的释放。谭松韵在合唱引发的情绪海啸稍稍平复后，再次登场，带来了一首名为《星夜》的歌曲。演唱时，她的气息稳定，真假音转换流畅，尤其在高音部分展现出了令人惊讶的穿透力，彻底颠覆了人们对她演员玩票的刻板印象。为了这一刻，她秘密准备了数月，坚持上了很久的声乐课来提升唱功。这种对舞台的尊重，对专业的敬畏，是她职业态度的第一重体现。而镜头前的演员拼命，则展现了她职业素养的更深层次。在我的山与海中，谭松韵饰演的方婉之从山区弃婴逆袭为上市公司创始人，角色跨度长达30年。为了能将这个角色演绎得入木三分，她几乎将自虐当成了生活的一部分。开机前3个月，她严格控制自己的饮食，每天仅仅吃水煮蔬菜，硬生生的从96斤瘦到了82斤。镜头前，她穿着那套洗得发白的工装，手背布满了划痕，蹲在路边啃着冷馒头，那种沉浸感连导演都忍不住感叹，这哪是在演戏，简直像是把自己埋进了90年代的泥土里。尤其让人感到震撼的是她那刻意晒黑的皮肤，配上红扑扑的脸颊，那种底层劳动者特有的气血感，比任何打光都更加真实自然。在剧中，她几乎素颜出镜，晒黑了皮肤，打造了黑发红唇的气血感造型。这种拼搏与奋斗的精气神，不仅打破了她以往的甜美形象，还为角色增添了几分坚韧与不屈。从舞台侧的歌手蜕变到镜头前的演员拼命，谭松韵用双线作战的方式，展现了极致的自律与执行力，构成了她撕掉标签、实现转型的内在驱动力。
转型关键3部曲清晰而扎实的突破路径。谭松韵的转型之路，并非一蹴而就，而是一条清晰而扎实的3步走路径，每一步都精准地踩在突破的节点上，最终完成了从国民妹妹到收视女王的蜕变。起点、青春标签耿耿的甜蜜与桎梏。2016年，一部《最好的我们》让谭松韵成为了无数人心中的国民妹妹。剧中那个留着齐刘海、笑容清甜的耿耿，与刘昊然饰演的余淮组成了青春最美好的模样。这部剧让她收获了广泛的观众基础和极高的国民度，但同时也给她贴上了娃娃脸、只能演学生妹的标签。在很长一段时间里，观众看到她就会自动带入耿耿的形象。这种甜蜜的认可背后，是戏路的局限和表演空间的压缩。破圈，古装角色袁今夏的灵动尝试。2019年，谭松韵在古装剧《锦衣之下》中饰演六扇门女捕快袁今夏，这是她转型路上的重要一步。这个角色让她展示出了演技的灵动性与喜剧节奏感，与任嘉伦饰演的冷峻锦衣卫陆毅形成了鲜明的反差萌。袁今夏这个角色古灵精怪、豪爽仗义，却又冲动任性。谭松韵用她天赋异禀的表演，将这个角色演绎得生动可爱。该剧在播出期间获得了不小的热度，让谭松韵在古装领域拓宽了受众面，初步松动了只能演学生妹的刻板印象。扛鼎，正剧女主山海的深度锤炼。而真正让谭松韵完成转型关键1跃的，是2026年在央视8套播出的《我的山与海》。在这部剧中，她饰演的方婉之从20岁的青涩懵懂，到30岁创业时的咬牙坚持，再到50岁成为企业家后的沉稳与锐利，年龄跨度长达30年。为了更贴合90年代的背景，谭松韵在剧中素颜出镜，晒黑了皮肤，将体重减至82斤，亲身体验流水线操作，学习账本，努力去展现那个真实而艰苦的奋斗过程。剧中，他将角色的30年人生拆解成3个阶段：20岁时眼中的清澈与懵懂，30岁创业时的咬牙坚持，50岁成为企业家后的沉稳与锐利。最巧妙的是，他为角色设计的那些小动作，年轻时总爱咬嘴唇，中年后习惯摩挲无名指上那枚旧戒指，这些细节让人物真实的仿佛是从生活中走出来的一般。从锦衣之下的袁今夏到我的山与海的方婉之，谭松韵用她的巨抛脸向观众证明，她绝不仅仅是甜美女孩的代名词。市场与行业认可撕掉标签后的价值重塑。当谭松韵用我的山与海中的方婉之证明了自己的表演深度时，市场与行业也给出了最直接的反馈。市场数据的强力佐证。我的山与海在央视8套播出后，创下了亮眼的收视成绩。酷云数据显示，该剧首集开播仅17分钟，收视率就从1.1%直线飙升至2.0%，第2集更是峰值高达，全程稳居全国同时段收视第1名，创下了央8黄金档近期的收视新高。更有数据显示，该剧在央视8套播出后峰值最高达，优酷视频站内热度峰值达8502，大结局酷云均值，全端播放量超9.41亿，集均3100万。这种收视率的成功，标志着谭松韵的观众号召力已超越特定圈层，具备了全民向特质。德塔文监测显示，我的山与海播出后，谭松韵受到更多24至30岁女性观众的喜爱与支持，在1线、新1线城市的占比与 TGI 偏好度均有所提升。伴随剧情铺展，谭松韵在24至30岁观众中的 TGI 呈直线飙升态势，同时入场追剧的男性受众，其占比与偏好度也出现了明显的上扬走势。这种男女通吃、老少皆宜的市场表现，奠定了她作为收视女王的地位。行业评价的权威定调。
更值得关注的是来自行业的认可。央视8套在官方号上发文推荐了谭松韵主演的年代剧《我的山与海》，历经风雨，依旧心怀希望。人生如图，看见万千模样。央视称这是一部中国女性的成长史诗，这种来自主流严肃平台的认可，标志着谭松韵正式获得了演技派的行业入场券与尊重。导演藤从从对谭松韵的表现给予了高度评价，认为她能够迅速调整表演，贴近导演的需求。另一位导演徐纪周也盛赞她，认为她的一个笑容就能让角色瞬间鲜活起来。据大众看法调研数据显示，119.3万观众认可谭松韵的演技自然、层次丰富，而68.7万观众则为她的角色跨度驾驭力点赞。标签的消解与新生。在这场转型中，谭松韵并没有否定自身的娃娃脸特质，而是用更强大的表演能力使其成为丰富角色层次的一部分。她未刻意改变自己的外形特征，而是通过深度的角色塑造和精准的表演，让观众忘记了她是谁，只记住了角色本身。这种标签的消解与新生，让她从被外形定义转变为用表演定义角色，完成了演员价值的重塑。蜕变完成，未来可期。10年是一个重要的时间节点。从2016年最好的我们中那个青涩的耿耿，到2026年我的山与海中扛起年代大剧的方婉之，谭松韵用10年的努力，以极致的职业素养为基石，以清晰的3步突破路径为阶梯，最终赢得了市场与行业的双重认可，成功完成了从国民妹妹到收视女王的演员蜕变。这场蜕变没有总结，也没有对未来关系的展望，它只是具体的、客观地呈现了一个事实：一个曾经被贴上娃娃脸标签的女演员，通过10年的专业深耕和精准的路径选择，撕掉了旧标签，开辟出了更宽广的戏路。如今的谭松韵，既有山的沉稳，又有海的辽阔。身处90后花旦第一梯队，且首位提名白玉兰视后的她，未来的角色选择与艺术探索更值得期待。你认为谭松韵哪个角色转型最成功？是奠定基础的耿耿，是灵动破圈的袁今夏，还是让她扛起正剧大旗的《我的山与海》中的方婉之？